七月初，应采儿为老公陈小春诞下爱子 Jasper， 出院回家后，应采儿还首度开腔谈及当上妈妈的心情，并指爱儿 Jasper 合上眼睛向她，而开眼时则向丈夫。自陈小春荣升当爸，喜得爱子后，频频通过微博晒爱子照片，毫不吝啬地与大家分享小家伙的成长点滴，让网友大饱眼福。但陈小春与应采儿十分保护儿子，上传微博图片一般都模糊过的，或是用眼镜、奶嘴等饰品遮住。日前陈小春得意忘了形，通过微博晒爱子正面无遮挡照，并幸福地称晚安爸爸想你。照片中小家伙右手摸着脑勺，眼睛微睁，昏昏欲睡的架势非常可爱，顿时萌翻网友。陈小春和应采儿这对夫妻非常恩爱，据了解，陈小春非常怕老婆，是典型的妻管严，就连给儿子取名字也是老婆一手包办。在某次采访中，陈小春自认儿子是天下最帅的小孩，更谈到和应采儿闹矛盾时最怕的是他不理自己。